基本上我们要做的类似像这样的表单，这个表单里面很简单，就是我要填资料，填资料到哪里了？比如填姓名、身高、体重、性别啊，性别有下拉清单，可以姓男女。好，当然你要启动的时候加男女啊，不女男好了，现在这两性平等哦，你就放颠倒了，感觉太男权哦。OK， 好，那最后按下确定，自动能够做两件事，一个是产生标准体重，一个是把这五个资料填到 B 的最下面 C D E F， 啊，应该懂吧？啊，然后呢，多一个清除，就是说你填完资料，当然你也可以自动全部清除，不过多一个清除是按下去它清除，可以重填，填完就又再怎么了，可以再填下一笔，就有点像啊会员系统好了。好啊，类似像这样怎么做？我 demo 一下给各位看哦。最后做完类似像这样，我需要有一个启动表单啊，或者是我直接这个我先做完的结果类似像这样子，利用那个我们 VBA 里面的制作表单的功能。好啊，当然你表单跳出来这边有工具箱了啊，里面大概实际上做出来的不外乎就是用了 A 的话就是标签嘛，这个标签是这前面这几个都是。这个标签哈，主要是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后面小 A 小 B 就是什么了？这个身高有没有？体重？姓名、身高、体重啊？性别的话呢？因为是下拉，因为你当然可以，不过叫他填男女很奇怪嘛，所以用下拉就可以了。啊，里面就放女男哈。然后这边的话，标准体重呢，因为不是用填的，而是帮你算出来之后放到这里面。所以这个我也是用什么用标签，而这基本上哦，我用的是这三个了。好，填资料一定是 A 小 A 小 B 啊，如果显示的话，就是用标签就可以了啊。那我们 demo 一下给各位看一下，就是最后执行起来啊，当然最后是要一个什么 home 点 show， 不过我这边还没写哦，我就把它显示。然后能够做什么呢？比如说今天有一个会员资料，那它可以怎么填一个？吴某某好了，然后他的身高啊，请问一下你身高多少呢？或者你量一下吧，哈，啊，比如165，然后呢，你体重哦，测一下哦，好，58，然后呢，你的性别呢，看一下，看不出来啊，这糟糕了哈，有些其实真的看不出来哈。OK， 好，然后呢，假设女生好了，按个确定，那我的需求是这样，就是按确定之后的话，能够产生标准体重，不过其实哈。在表单里面哦，其实你刚刚已经写好函数，对不对？不用再重写了，可以去呼叫那个什么，刚刚写那个自定函数。那个自定函数不是说只能在这边用哦，表单里面可不可以用？也可以啊，你就呼叫，然后传递给他什么了？一样给他两个身高、性别，从哪边取得？从这边不就可以取得，对不对？然后传递给那个刚刚我们不是写好那个啊，不是会 return 一个结果？Return 到哪里呢 ？Return 到这里不就好了？哎，所以哈、哦，刚刚那个自定函数特别重要，不是只能在上面用，在这边也可以用。好，然后按下确定给各位看。第一个这个，第二个的话呢，把这五个东西写到这边来。所以我需要知道什么？最下面这一列是多少？再把它怎么样加一不就好了？对。加一之后的话呢，再逐一的把它写过去，哎，不就 OK 了哈？所以试一下，各位看哦，做按确定，有没有发现 66.89， 然后呢，这五个就全部怎样填过来了，啊，多一个清除，清除完之后呢，当然你可以再重新再填一个资料，假设哎下一个会员又来了，然后呢他是假设这样哈，好，然后他的体重是85。他是一个男生，填完之后有没有按个确定？哎，又一笔了，哎，那不就一直一直下去了吗？啊，基本上哈、哦，哎，这个是跟一般，其实我说的进销存系统，其实它只是进销存，只是说把资料放到可能它后面有个资料库，那我们是把它放在 Excel， 其实就是把 Excel 当资料，管你说有什么差别，反正就存资料嘛，效率上有什么事，而且反而更好 control， 为什么你填到这边，你不用说它。资料库，它调过，它转档，它干嘛的？哦，而且你也不知道到底存的对不对。其实很多软体写的很两光很多了，哦，它背后怎么，而且 bug 你也没办法改，
这个你是可以把它自己改 ，OK。好，那这边的话呢，我们来看哦，这个第一个要先解决表单，所以哈、哦，基本上现在的设计不外乎就是，现在很流行叫什么 MVC 的 ，MVC， 像你们不知道有没有常听做那个设计理念 ，M 的话指的是什么？指的是资料，就是 data 啦，哦，或者叫 meta data， 对不对 ？V 就是 view， 就是 UI 啦。哦，这个 UI 所谓的 UI 就是说跟使用者之间如何沟通。C 的话呢，就是 controller， 就是如何去控制。控制的话就是什么背后的这个程式啦。所以哈、哦，你说用 VBA 也是 MVC 啦，哈、哦，用那个手机的 App 也是 MVC 啦，哈、哦，网页的上面也是 MVC， 反正就是这些啦。然后我们就把这些处理完就 OK 了。所以第一个，我们资料 OK。哦，反正就存在这里。第二个的话呢 ，V 就把这个做出来 ，C 就把程式写完，啊，你这个就 OK 啦，好、哦，没有问题了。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哦。首先的话呢，界面怎么做？第一个哈、哦，这个我想如果你们没有玩过的话，我们按部就班了，因为时间今天不是很够哦，快速的讲一下。好、哦，按右键插入一个什么呢？制定表单，第一步。第二步的话呢，哈、哦，我习惯设计由外往内推。由外往内啊，如果说你现在不知道做什么的话，请各位看一下这个画面，标准体重计算，然后颜色大概长这样好了，反正尽量长得越像越好哈、哦。那里面的话呢，我们就是，第一个把它的名称改一下，我这边叫 home， 哦，我习惯把 name 改成 home 啊，不过已经有个 home 不能一样的名称，我叫 home 2好了、哦、好，第一个名称改一下，所以以后要把它显示出来叫 home 点 show 就可以了，这个表单就跳出来了哈。哦，第二个的话呢，它上面的名称叫做标准体重计算，所以在 caption 它这边有个属性啊，改成叫做标准体重计算 ，OK 哈。那再来的话，颜色特别的点一下哈，那我希望把它改成黄色，有点像浅黄色。那点它一下之后，记得哦，它的背景颜色哈，一定是叫 back color。那前景颜色就 full color， 所以点这边一下，旁边有个箭头，调色盘，点一个浅黄色好了，有没有？浅黄色出来。接下来的话呢，在这边点一个，再拉一下，这个前面要做什么呢？做姓名、身高、体重这些啊。不过特别注意哈，你做一个之后当范本，其他用 code 就好了，改里面的东西。那里面第一个，我这个名称不用改，因为将来程式不会用到它哈。所以呢，里面的 caption， 比如说叫什么呢？叫做姓名，哦，比如说你的大名，哦，姓名。然后第二个的话呢，哦，你的字的大小，字太小，特别注意哦，字这边有个小按钮，大概14好了，哦，或者16好了 ，OK， 按确定，字的大小，然后再来什么 ，full color 就是前景颜色，改成什么红色的好了，好，然后 back color。改成什么呢？改成黄色的好了，类似像这样黄哦，浅一点哦。OK， 好，一个做完，然后把它拉一下。那你想说，其他姓名、身高、体重都一样的话，只是改里面的字哦，你就按下 Ctrl 键，往下移动，间距大概这样子，一个、两个、三个、四个，有没有？这样就很接近了，对不对哈？里面的字自己再调一下，应该没问题的哈。然后呢，如果你歪歪斜斜的没关系。假如说你手可能因为吃了太多的不好的东西了哈，所以手都容易，因为现在很多重金属了哈，所以如果你发现哎，上班好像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拉那么顺哦，你可以试试看。如果有这种症状的话，啊，记得去跟那个某家公司要赔偿哦。OK， 好，那这边的话有一个什么格式，里面有个什么，对齐。那白色的是一定是主控，对齐它的左缘，有没有对齐了？再来的话，格式里面的话有一个水平，垂直间距怎么样？设为什么相等？啊，其他都一样，反正呢你就照着这样做，哎，全部都乖乖的，好 OK。啊，其他的话再来的话就是，文字方块这边拉一个可以让它填的东西，啊，你先做一个之后的话，哈，其他的话就是在。再怎么样，再去 Ctrl 键两个、三个、
哦，啊，我就不demo，啊，反正其他都有啊，再来就这边再做一个什么下拉清单，对不对？男女啊，不用太大了，大概就拉过来一点点好了，这样就可以了。然后最后的话就是再一个 label，这个 label 的话就是显示里面的结果，哦啊，如果你希望让它灰灰的话，你就把背景改为有点灰灰的这样子，啊里面的东西把它清空，所以里面的 caption 把它 delete 掉 ，enter 一下。 啊，字当然你也可以再把它放大一点，比如说字大也是16，然后颜色的话，就是 four color 哈，一样再把它改成红色的，或者看要不要加粗了哈，反正这个效果自己再定一下。啊，最后的话再加一个按钮啊，对，这个 button，command button， 旁边再拉一下，好，然后一样的把里面的这个字哈改一下 ，caption 改成叫确定，好，第一个确定，然后。 再来颜色的部分的话，一样是会有个字的大小啊，确定，然后字大小，看把它改成大概12好了啊。这个我想自己再去调啊 ，full color 的话，比如说改成什么，改成绿色的，我看一下颜色也不一样。这个哦，更正一下，应该是红色绿色的底好了啊，尽量跟这个一样。那红色的字，所以是 full color 红色的字，然后 back color 的话呢，改成那个这边有个调色盘绿色的。 好，类似这样啊，下面这个就 Ctrl 按住，再改一下，好啊，这样的话就完成了设计部分。最后啊，特别就是第一个完成之后，第二个 back 回来，这边有名称有没有？这叫 My A B C D 啊，这个 B 1 B 2 那名称记得哈、哦，改的应该知道哪里改吧？这边点这边一下，请你把这个 name 改成叫 My A Enter 一下。 如果你不改哈，将来你在取得上面的值，你就没办法抓到。因为我程式我要知道说，哎，这个里面是姓名，那我要把里面的东西抓过来的话，可以借由 my a 点 test 去取得里面的值啊。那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开个头了哈。那之后的话，后面就是说我表单有了，如何再把值啊输入到 Excel， 这第一个哈。第二个就是 SS 资料库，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 那也就是说，可以把那个 Excel 有没有表单了，好，然后再来就是控制，把资料写到资料库，资料库可以是 Excel 当资料库，个别的资料。啊，如果你一段时间下班前，大家的资料通通要放在一个资料库，你可以下班前全部汇到那个资料库，那我们就会需要有一个 S 资料库，好，把它汇出去就可以了。那这个部分的话，下个礼拜会再跟各位做说明，好。 OK， 好，那今天的话，因为时间关系，我们还是先讲到这里。那下个礼拜哦，今天是第一周嘛，哦，输入课程规划是输入资料输入自动化，第二下礼拜就表单与资料。我们先讲到表单资料库，再来就是工作表的合并跟查询系统嘛，哦，那第四周的话，原则上就是批次的查询系统的建立。 然后第五周大概就是快速分类啊，第六大概后面几周就是工作表的进阶应用跟活页部的进阶应用跟档案处理啊，大概规划是这样子啊。如果说各位有一些实际上工作的需求啊，反正也就是让我明确的比较知道要做什么的话，当然欢迎提出来啦。其实你只要想得到的工作上做得到的，都可以把它变成自动化。好，OK，好，那今天的话我们就先到这里哦。